好，然后就是同谋大吉的创作都是比较一些贴近生活中的事情这样子，像刚刚那个仲夏夜之梦，就是我以前就常常去追星的时候就是写的歌。然后接下来这首歌叫做我也想变成比基尼辣妹，就是想必就是你们就在场的女生应该也是非常的就是非常的想要变成一个瘦子，我也是。然后这首歌也有拍成就是 MV， 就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在 YouTube 搜寻我也想变成比基尼辣妹，或者是搜寻偷摸大鸡，就可以看到这首歌的 MV， 里面有非常好笑的。你知道讲笑话之前不能说非常好笑，因为你看的时候就会觉得不好笑。好吧，其实不好笑。好，然后下一首歌是我也想变成比基尼辣妹。